这几天，疫情真的到了台湾，每一天的确诊越来越多，真的很难想象。上个礼拜好像一切都 OK， 然后过了几天，我们到了现在这么严重的程度，怎么会这样？大家好，我是圆圆。这几天大家都在拍关于疫情的影片，当然啦，这是大家都在聊天的主题，我也要拍关于这个主题。因为我是法国人，我有一点跟台湾人可能不太一样的看法。就算我最近1年半都在台湾，但是我几乎每一天会跟家人聊天，然后我会更清楚现在法国的状况，还有其他国家。好，我等一下要分享我自己的看法关于最重要的问题，台湾怎么办？但是呢，我们先要讲到我们现在该做什么呢？其实是蛮简单的3个防疫措施：待在家，不要出门。如果真的要出门，一定要戴口罩。差不多。还有，你如果还没下载的话，请你去下载那个台湾社交距离这个 app。你如果不知道那是什么，请你去网上查一下这个 app。希望所有的人都可以下载，都可以安装。但是当然啦，说待在家没有那么简单，很多人也蛮辛苦，可能因为工作，还是可能因为小朋友。我知道很多爸爸妈妈也是蛮辛苦的，有一些人现在也没有工作可以做，因为他们的工作可能没有办法继续做，大家辛苦了。当然不好玩，现在已经5月，大家都在准备夏天其实蛮多计划，我们都要去海边，我们要出去玩，我们都在想这些事情。但是呢，我们现在必须在家。我觉得我们真的要认真做到这件事情，因为如果大家都很认真，也许在2个、3个礼拜内，确诊的数字可以变低很多，然后接下来我们也许真的有机会享受今年的夏天。所以我现在呢，人在台北，人在家，我很少出门，然后很幸运的是，我可以在家里上班。我现在只有几个真的要出门的原因。第一就是要去超级市场买东西，我今天早上7点，非常的早去。第二，我最近去跑步，但是我是早上5点离开家去跑步，这个时间人非常的少。我已经很久没有这样做。你看，现在就是他们早上关灯的时候。希望可以这样继续下去。如果以后变更严重，那可能我会完全不要再跑步。然后最后一个，这个真的很难避免的，就是要丢垃圾。对，我知道有些人不用去垃圾车丢垃圾，那你们真的很幸运。我还是要去丢垃圾。不过，因为我最近在学那个自由潜水，所以我现在学一口气，然后闭气去丢垃圾，然后跑回来。对，差不多这样子。OK， 下一个部分我想做跟其他国家的比较。因为我上个礼拜做一个直播的影片，然后我问了大家，你们知道法国的确诊多少吗？然后我看有人留言说30吗？40吗？不是，上个礼拜的确诊在1天内有2万，而且呢，法国4月的时候其实有更多，有到5万、6万，在1天内哦，1天内真的超级多。所以我们现在看台湾的数字。当然，我也觉得有点可怕，有几百个真的是蛮可怕的。但是你如果知道其他国家有几万，你可能会觉得OK， 我们现在要讲最重要的部分，台湾怎么办？台湾会 OK 吗？我觉得台湾会 OK 的，我没有那么担心。就算我现在跟大家一样看有几百个确诊，觉得很难过。但是我没有担心的太多，我相信台湾会 OK。为什么呢？有几个原因。第一，我们现在已经5月2021年，大部分的国家他们已经1年半前遇到了这个状况。现在台湾已经有那个1年半的时间的经验，现在的状况不会像去年大部分美国欧洲的国家那么可怕的。比如说去年法国完全没有口罩，因为没有口罩，所以法国的政府有一段时间也跟大家说口罩不一定需要啊。Il n'y a aucune aujourd'hui indication à porter un masque
en France. L'usage du masque en population générale n'est pas recommandé et n'est pas utile. Le port du masque en population générale dans la rue, ça ne sert à rien. Les Français ne pourront pas acheter de masques dans les pharmacies parce que ce n'est pas nécessaire quand on n'est pas malade. 但是当然需要，因为真的没有准备好，所以到了这个很夸张的状况。所以我觉得现在的台湾跟其他国家的状况差很多。现在5月2021年，我们已经更了解这个病毒。我们也更了解有什么治疗。这一年台湾也准备了很多关于防疫的措施。现在大部分的店都有一个 QR code 可以扫，还是要填资料，还是要扫你的身份证。然后每一家店都有酒精，都会看那个额头纹。这些东西法国好像很多地方还没有，所以我看台湾有这些措施，我会觉得没有办法跟法国那么可怕、那么严重，一定会好多了。然后还有2个原因，第一就是疫苗，不是像去年大部分的国家完全没有疫苗，现在已经有了，所以一定会更好。然后第2个原因也是，我感觉到台湾人还是比较乖，比较守规则。不一定是所有的人啊，当然不是完美的。我也看到有一些新闻，有一些人不想戴口罩那些东西，但是跟其他国家比起来，大家比较乖，大家比较愿意待在家，这个是非常好的。所以因为这些原因，我觉得台湾的状况不会到那么严重的程度。我希望我没有错。OK， 那接下来是怎么样？我非常的希望在3个礼拜内。我们已经看得到有进步的，但是呢，我还想说，大家要心理准备，也许我们需要更久的时间。你知道吗？有一些国家已经这样做1年多，像法国有封城，还有隔离，还有什么晚上要7点要回家，就是法国人已经过了那么多这些经验，所以我们在1个礼拜，我觉得我们先不要太紧张。台湾现在才慢慢的开始体验，其他国家已经体验到1整年。待在家当然很无聊，但是也是最有效的解决的方法。基本上我觉得未来有2个可能性。第一就是很快我们可以解决这一次的爆发，控制疫情，然后也许6月还是7月，我们可以继续我们的平常的生活，这个是我最希望的。然后有另外一个可能性，也许我们也会找办法控制那个疫情，但是确诊的数字也不会到0，然后很稳定的几百个。如果这样的话，就算可能没有其他国家那么严重，但是我们还是必须改变我们的生活的习惯，比较会待在家，少出门，一直到疫苗做好，然后疫情真的慢慢的不见。好了，我最后还想说，台湾人你们还算是幸运的，因为我觉得你们的政府大概知道他在做什么，他们做的措施，他们做的决定是大部分是合理的，可能不是100% 的完美的，但是比法国的政府我觉得好很多，所以大家要继续相信政府的规则，大家要加油。好，我接下来会继续拍几个我待在家的影片给你们看我在做什么，我一整天在干嘛。请你订阅我的频道，还有你如果有一些问题要问我，还是关于待在家，还是我的平常的生活，你可以留言告诉我，我在下一个影片会回答。好，那我再一次要说大家加油，然后我跟你们说下次见，拜拜。